师傅，你们搞空调是不是有高温补贴啊？高温补贴？啊，高温和补贴它是两码事。来，你看看今天太阳大不大？哇，今天太阳好大，好热呀！那对了，我在这里干活呢，我享受到了高温，我就享受不到补贴。来看看对面办公室的人，他们吹着空调爽不爽？哇，那肯定爽啊！对了，这一类人他没有享受高温，他就能享受补贴。所以呢，做人不能太贪心。你享受了高温，就不能享受补贴；享受了补贴，你就没有权利享受高温。你懂了不？后退。